我是艾可，厨房爱好者。初春时节，食材众多。今天我们用正当造的荠菜和糖鲤鱼来做一道荠菜烩糖鲤鱼。先将荠菜焯水，冰水过凉，切成末备用。接下来处理糖鲤鱼，先横刀将鱼一剖为二，因为糖鲤鱼表面有许多粘液，比较滑，借用布来辅助固定，比较好操作。去皮，片出鱼肉，将鱼骨和鱼头待用。糖鲤鱼的肉我们又叫糖片，撒少许盐、糖、白胡椒粉，将糖片抓匀，再放入水淀粉、蛋清、挂浆，然后用鱼骨、鱼头熬制鱼汤。先热锅热油，下葱姜爆香，煸炒鱼骨和鱼头至完全变色，加少许料酒去腥，然后加水煮至沸腾，熬十来分钟至汤浓，关火滤渣，将滤好渣的汤汁倒入锅中煮沸，转小火下糖片烫至发白，捞出，留少许汤汁，撒少许盐、糖，放入荠菜末，下糖片，然后加水淀粉勾芡，撒一点白胡椒粉，淋一点麻油，最后兜匀，就可以出锅了。其实糖鲤鱼最精华的部分就是在它的脸颊肉那块，是糖鲤鱼那个身上最鲜活的鲜嫩的一块肉，它的形似豆瓣，所以叫它荤豆瓣。如果做一盘纯的荤豆瓣可能要20斤的糖鲤鱼，所以它也是非常奢侈，当然也是当令的最好的菜。糖鲤鱼肉比较嫩，所以呢我们在烫的时候呢一定要注意火候，不能烫的时间过长，那肉就容易老。还有一点就是在最后煮的时候就不能用那个铲子去推，这样鱼肉就比较容易散掉，就是尽量用摇锅的方式或者是颠锅的方式让它受热均匀，这是两个比较重要的点。